楚风握住小鱼儿的手腕，从此出来观察小鱼儿的身体，发现小鱼儿的身体非常虚弱，这种虚弱源自于血脉的虚弱，他的结界之术帮不上什么忙。但很快发现小鱼儿的体内有一股力量正在修复小鱼儿，那是一颗丹药，显然是专门为小鱼儿的血脉而准备的。只是这丹药虽然厉害，炼化速度较慢，便导致虽在修复，但效果不佳。楚风能够帮助小鱼儿的，就是帮小鱼儿将这颗丹药快速炼化，药力扩散，自然比就能帮助小鱼儿快速恢复。谢谢大哥哥。小鱼儿感受到了楚风的结界之力源源不断汇集向体内的丹药，知道楚风是在帮他炼化此丹。鱼儿，我胸口的是什么？该不会与你的血脉有关吧？楚风暗中询问。他能感觉到在灵魂的心脏之中出现了一个印记，那是一条鱼的印记。先前他的生命脆弱不堪，是真的濒临死亡，之所以能够转瞬恢复，甚至借机突破，都是因为小鱼儿给他使用了强大的力量。只是当楚风有机会观察的时候，那力量早已融入体内，唯有心脏的位置有着一条小鱼的印记。不告诉你。小鱼儿露出调皮的笑容，但却又说道，别担心了，你看我没有一点影响，那是我族特殊的手段，不过只能用一次，而我用在了大哥哥身上。话到此处，小鱼儿伸出小手按在了楚风的心脏位置，这样大哥哥的身上就永远都有我的痕迹了。你别骗我，真的没影响吗？楚风并不相信，那种力量从自身剥离而出，怎么可能没有影响？真的没有影响，我不会骗大哥哥的，你能感觉得到吧？那丹药炼化，我也就没事了。小鱼儿双眼化作两道月牙，长长的睫毛下尽是温暖的目光，就那样温柔地看着楚风，这样的眼神让人有种不信都不行的错觉。可楚风还是不信，但却也找不出证据，况且事情已经发生，他也没办法逆转结果。鱼儿，真的谢谢你。楚风说道。他很清楚，若是没有鱼儿，他这次可能真的小命不保了。大哥哥，与我就别说这种话了，我不是说过会保护你的吗？小鱼儿说道。你这丫头，你要先保护好自己啊，为了我变得这样虚弱，我会心疼。楚风是真的心疼，可小鱼儿伸出手指按在楚风的心脏，不许心疼，不然还以为是我在你心里捣蛋呢。闻言，楚风也被小鱼儿逗笑了。可就在此时，一阵无比惨烈的哀嚎响彻，是欧阳凌雨的方向。顺势望去，欧阳狂飞等一众小辈竟被震飞开来。只见欧阳凌雨周身出现了肉眼可见的黑色气焰，那黑色气焰不断自其体内穿梭，正是那黑色气焰让他如此痛苦，也正是那黑色气焰将欧阳狂飞等一众小辈震飞开来。欧阳狂飞还想上前，这一次有了心理准备，虽没被那黑焰震飞，但只要靠近也会承受巨大痛苦，根本无法接近欧阳凌雨。无奈之下，他跑到了楚风身旁。楚风，你救救凌雨大哥好吗？他这个人嘴巴毒，其实人不坏的，我真的不骗你，从小到大他对我帮助非常的多，他对我来说极为重要，我求你救救他，只要你能救他，我欧阳天族绝对会报答你的。欧阳狂飞真的是担心极了，话罢竟然扑通一声跪在了楚风面前。楚风不傻，刚突破的时候不冷静，确实以为小鱼儿的伤势是与欧阳凌雨有关，但后来也是观察到小鱼儿的伤势内伤其实与欧阳凌雨关系不大，可就算关系不大，也是有那么一些关系的，并且此人说话也着实难听，需要给他一些教训。楚风本来只是想吓吓他就算了，可谁曾想他竟然偷袭楚风，楚风那一刻真的动了杀念，是小鱼儿开口，楚风才放了他一马。楚风，求求你了，救救凌雨大哥吧。越来越多的欧阳天族小辈跑到楚风周围，齐刷刷的跪在楚风面前，甚至许多人对楚风磕头作揖。看得出来，那欧阳凌雨在他们心中的分量很重，可楚风不予理会，连话都不说，直接无视。他现在只担心小鱼儿，只想快点帮小鱼儿炼化体内丹药，帮其身体恢复。大哥哥，你要不帮帮他吧？倒是小鱼儿开口相劝。小鱼儿这一开口，楚风就没办法不动容了。尽管小鱼儿的容貌非原貌，可那双眼睛却与以往相同。楚风从小鱼儿的眼眸中明白了小鱼儿的意思，他不是真心想救欧阳凌雨，他是为楚风考虑。楚风现在已经得罪了7届圣府和狱宗，以及那还未彻底出世的皇府天族。这欧阳天族看着也不弱，若是再得罪他们，楚风树敌未免太多。但若是能够救了这欧阳凌雨，就算不能与欧阳天族结交，但只要欧阳天族有点良心，应该也不至于难为楚风。楚风侧头看向欧阳狂飞，他不是小辈吧？欧阳天族一众小辈皆是不由一愣，他们没想到楚风会察觉到这一点。是。欧阳狂飞还是点了点头。这还不是禁药反噬，是此地识破了他不是小辈的身份，是太古沙海对他的惩罚。楚风说话间，一只手握住小鱼儿手腕，另一只手捏动法诀，同时嘴念口诀，最后伴随一声震劫，一座高达万米的磅礴大阵出现在楚风上空。楚风手臂高举，掌心摊开，那阵法竟然快速涌入其掌心之中。紧接着，楚风对着欧阳凌雨一指，那磅礴阵法便
化作一道球体，将欧阳凌雨笼罩。笼罩之后的球体化作阵法之力，宛如肌肤一般附着在欧阳凌雨的身体上。此刻欧阳凌雨虽然依旧哀嚎，但所有人都能感受到他的生命气息稳定了许多。快点带他离开太古沙海，只要离开太古沙海，至少太古沙海对他的制裁将会结束。但是我提醒你们，带着他离开，想用宝物拖拽是不行的，只能用肉身接触将他带走。楚风此话一出，欧阳狂飞等人面色为难，他们明白楚风的意思。欧阳凌雨现在周身缠绕的黑色气焰是能够对所有人造成攻击的，若想带欧阳凌雨走可以，但必须也要承受那黑色气焰的攻击。不过欧阳狂飞没有太多犹豫，立刻起身冲到了欧阳凌雨身边。在那黑焰的攻击下，他也是面容扭曲，但最终还是伸手抓住了欧阳凌雨的手臂。但那黑色气焰却很快也满眼欧阳狂飞全身，这让欧阳狂飞也根本无法御空而起，只能踏空而行，但却步履维艰，还走出没多远便跪在了地上。见状，赶忙有人上前将欧阳狂飞从黑焰之中拖拽出来。紧接着欧阳天族众小辈接连上前，想要将欧阳凌雨带离这里，但大多数人根本都无法接触到欧阳凌雨，便痛得不得不从那黑焰之中退出。就算有人能够触碰到欧阳凌雨，可也与欧阳狂飞一样，走出去没多久便支撑不住了。这种情况下，反而是欧阳狂飞吞服丹药，再度接近欧阳凌雨。在丹药的作用下，欧阳狂飞的耐力明显比先前强了不少，但哪怕如此，行走的也不是很快。见此情形，任凭是谁都看得出来，欧阳狂飞根本支撑不了太久。于是欧阳天族有聪明的小辈立刻快速的向欧阳天族的方向飞掠而去。这个时候不是他们能够解决的了，必须向族内求助。至于楚风，没有理会，龙成宇和罗木熙也没有帮忙的打算，就连小鱼儿也没再相劝。这是太古沙海对欧阳凌雨以非小辈身份混进此处而进行的惩罚，他能够进来必然是使用了某种伪装的宝物，惩罚他也是活该。何况想将他救走，也需要承受相同的惩罚，这种事情谁愿意干呢？时间流逝，此地只剩下了楚风、龙成宇、龙木熙、小鱼儿几人。欧阳天族的人都离开了，他们很重视欧阳凌雨，以接力的姿态在尽力将欧阳凌雨送离此地。但这里已是太古沙海深处，他们之前的修为到达此地都需要一些时间。换做这种类似普通人的行走速度，走出这里是不可能的，就算出去了，欧阳凌雨也早死了。装逼之人自有天收，此人死了也是活该。龙成宇嘀咕一声，旋即蹲到楚风旁边。楚风，听他们说你刚才使用的手段叫做雷焰，是天级血脉传说中的力量。雷焰吗？名字倒是与形态相符。楚风说道，看着比雷霆铠甲还霸道，简直太帅了。最关键的是那战力也太强了吧，那欧阳凌雨可是吃了10颗禁药啊。龙成宇说道，是他太弱了，连欧阳狂飞都不如。楚风说道，确实，他原本的修为就是3品真神，真神境只能提升2品修为。我之前还一直担心他是藏着后手不肯用，搞了半天那就是他的极限，其实早就不是小辈了。那他挑战咱们干嘛？这不是欺负人吗？真是不要个比脸。龙成宇一顿咒骂，但旋即又对楚风问道，不过楚风，你刚才施展的是我族的一段神技龙息吧？闻言，楚风点了点头，正是龙息。我擦，简直太帅了，以一段神境压制2段神境。虽说这与你施展雷焰后无可匹敌的战力有关，但是我能感觉到你所施展的龙息威力极其惊人，远非寻常一段神境可比。最关键的是，你施展的方式怎么与正常的修炼方式不同啊？龙成宇问。因为他知道正常施展龙息的方式是用嘴巴吐出龙息，可刚刚楚风则是以手指。最重要的是，楚风周身出现的龙首虚影，那并不存在于龙息的记载中，这是我自己琢磨的。龙息的武力本来运转方式我觉得有一些问题，不能围绕在嘴巴上，我改成了以全身运转，将武力周转全身后可凝聚龙首之势，龙首之势具有防守作用，再以指释放龙息之威，此计便具有攻防之效。楚风道，这龙息威力虽强，可之前算是一个半成品，因此很难展现威力。是楚风自己钻研，将这龙息钻研成了一个完整的神境武技，确实厉害。龙成宇听楚风说完，眼睛都亮了。楚风，你能不能教教我呀？当然可以。楚风道，我也要学。龙木熙也是说道，没问题，一起教。楚风道。忽然一股柔和的力量快速充斥小鱼儿全身，小鱼儿的脸色也是肉眼可见的好转，是小鱼儿体内的丹药被楚风炼化开来。楚风松了一口气，总算炼化了。大哥哥，我说过不用担心吧，我很快就能活蹦乱跳了。小鱼儿显摆的说道。真的啊？那你起来看看啊。龙成宇也很是高兴，其实他也是为小鱼儿好，想让小鱼儿起来看看身体到底恢复的如何。因为至少现在肉眼来看，小鱼儿的状态确实不错。可他此话一出，却换来小鱼儿恶狠狠地瞪了一眼，
旋即再度依偎在楚风怀中。这逗我干嘛呀？龙成宇有些委屈。活该，没有眼力。龙木西低声道。啊！龙成宇憋着大嘴，十分不解。鱼儿，你先坐着调整一下，我去就来。楚风此话一出，小鱼儿也是心领神会，大哥哥去吧，我没事了。话罢，直接站起身来，双手掐腰，俏皮可爱。楚风起身摸了摸小鱼儿的脑袋，旋即便消失不见。太古沙海向入口返回的途中，接连有欧阳天族小辈倒下。为了带欧阳凌雨回去，他们甚至许多人不惜吞服禁药，但是没用，他们根本扛不住太古沙海的惩罚的力量。欧阳狂飞是坚持到最后的人，可眼下却也坚持不住了。欧阳狂飞虚弱地坐在一艘散发光芒的小船上，他已经连御空站立的力气都没有了，只能依靠宝物浮空而起。而看着被黑焰折磨，已经虚弱到发不出声音的欧阳凌雨，他竟哭得鼻涕一把泪一把。凌雨大哥，你这是图什么啊？他很生气，一边是气欧阳凌雨将其搞到了这般田地就要死去，一边是气他自己能力不足，无法将欧阳凌雨救出去。大男人哭什么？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媳妇死了。就在此时，一道声音响起，欧阳狂飞抬头望去，才发现楚风出现在了不远处。因为自己太过虚弱，他竟毫无察觉。楚风！欧阳狂飞看到楚风，一时之间神色复杂，他有话想说，却又不敢说。他很想楚风帮忙，可是这种事情怎么开口啊？那可是太古沙海的惩罚之力，他经受过了，知道有多可怕。莫说是外人，就算是族人，他也不会有这种要求，这种要求就是在害人。而楚风已是走到了欧阳凌雨面前，任凭那黑色气焰自其周身穿透而过，楚风竟面不改色，随后探手一抓，就轻松地将欧阳凌雨抗了起来，这才回头看向欧阳狂飞，别哭了，我保他不死。话罢，只见下方海浪掀起一道长线，直奔入口的方向延伸而去，楚风已是消失不见。见此一幕，欧阳狂飞赶忙擦了擦眼睛，不是擦拭眼泪，而是不敢相信。那股力量的折磨下，他们步履维艰，力量受到极大限制。怎么楚风就好像没事人一样？但他猛然回想起了那7道台阶，想到楚风走到了最顶端，他又释然了。欧阳狂飞神情复杂地望着楚风消失的方向，虽然鼻涕眼泪一在，却露出了灿烂笑容。这人和人的差距真的这么大啊？但有这种家伙存在，真的是好事啊。